在数千年的历史进程中，智慧的先人创造出的灿烂瑰宝不在少数。如今虽有不少考古所得，但是更多的还是民间偶然发现，后来上交国家的。黑龙江博物馆的镇馆之宝就是如此。上个世纪50年代，哈尔滨市的一个小村子当中，当地村民像是往常一样，在挖掘自家的地窖时，一锄头下去，竟然无意中挖到了一块铁疙瘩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情感不顺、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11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。动物都会发出声音，老人十分害怕，有点迷信的他担心这是龙神显灵，最终将其交给了当地文物所。得到这件文物之后，专家们如获珍宝，仔细研究之后，最终确定这是一件金代文物。之后，专家也被老人听出的质疑做出解释。工匠在制作这件文物时，在背上留了一个缝隙，每当有风吹过龙背，这件文物就会发出鸣叫声。得知原因的老人也松了一口气。无独有偶，40年之后，在北京一座金代遗址中也出土了一座金代铜制作龙，只不过朝代明显晚于黑龙江出土的这一件。这一年，黑龙江的这一尊铜座龙被认定为国家1级文物，成为黑龙江博物馆的镇馆之宝，而民间也亲切地称呼这件霸气的文物为